关于资源搜索类的项目呢，之前给大家推荐过爱盘的搭建教程。那么今天我们再来分享另外一个类似的项目，叫 Cloud Saver。我们今天还是用 Docker 的方式，在 VPS 上来搭建这样一个项目。我们先看一下它这个主界面啊，就是这样一个界面啊。然后呢，这是它的一个 PC 端的一个界面，这是它的一个移动端界面啊。它对移动端有专门的一个优化啊。然后我们看一下它的功能特性啊，比如说多元资源搜索，支持多个资源内订阅源的搜索，然后是网盘的资源转存，包括这几个网盘：115网盘、夸克网盘、天翼网盘，然后就是多用户的一个系统啊，支持用户注册、登录，支持管理员与普通用户的权限区分，还有就是响应时的设计啊，支持 PC 端与移动端的自适应布局啊，针对不同的设备进行优化。好，接下来就是怎么来搭建啊？我们看一下准备条件啊。第一呢是需要有一台服务器啊，我们就使用莱卡云这个服务器来演示啊。注意一点呢，就是这个项目呢，它这个服务器不能选择中国大陆地区的啊，那这样的话会没法使用啊，除非是你使用这个代理啊。然后我们就以这个莱卡云这个为例啊，我们打开这个莱卡云官网，可以选择一下这个非中国大陆地区的一个服务器啊，比如说这个香港的，然后韩国或者美国或者日本的或者中国台湾的这些我们随便找一个比如说这个香港的这个1个月才25，我们点击一下这边的话可以选择一个系统当然如果说你用宝塔或者是其他的可道云的话，可以选择这个应用模板这边的话其他就是根据自己的需求进行一个选购还要说一点，这个莱卡云这边除了有服务器，还有这个CDN 服务还有就是这个域名注册服务还有免费的域名备案这个服务有兴趣的可以来了解一下。好，我们进入正题。第二个呢，就是本项目用到的 GitHub 就是这个地址这边呢目前已经有 2.5K 的star然后第三就是这个绑定域名好，那我们这个服务器购买完以后呢，我们就打开我们的服务器我这边呢是一台这个香港的 CN2 服务器重新登录一下。然后呢，第一还是安装 Docker 和 Dockermos 这个一键脚尾我这里就不再演示了，我们就直接从这个创建这个 Dockermos 配置文件来说起，我们就直接复制。然后新建一个输入字母 I 进入编辑模式，然后把这个配置给它粘贴过来。然后这边的话，默认都不用更改根据自己的需求然后直接粘贴，然后 ESC 冒号 WQ 保存并退出然后就直接执行这个运行容器的命令然后我们再看一下它有没有运行成功。可以看到现在呢已经运行成功了我们先看一下它这个 IP 我们复制下来 IP 8008端口注意一下，你这个防火墙要把这个8008端口给打开才能访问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主界面然后这边的话是需要先注册一下的，可以先随便注册一下。然后注册码这边可以选择一个管理员注册码或者是普通用户的注册码我们可以选一个管理员，然后注册显示注册成功了，然后这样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来提取我们这个资源了然后最后就是绑定域名绑定域名的话可以根据我之前的一个教程用 Nginx Program Manager 来绑定这样的话域名的话证书可以直接来这个配置比较方便为什么不在分众云上来搭建呢？原因呢，就是因为它这个项目必须是使用一个特殊的网络环境才能使用这个大家需要注意一下。